姐姐，我想要份辣椒拌槟榔。对吧？啊，好呢，好呢。点吗？辣一点。芝麻去这个。好呢，好呢。内鸡。好呢。也帮。哇。有辣椒，用辣给的。重辣可以。差不多，放点香菜。哎，好香哦。好香的。这是云南菜吗，姐姐？这是他们流行这样吃。哦，好的。那这一份是多少钱啊，姐姐？单点的10元，双份的15，可调的20元，就是10块钱一份。哇，好的好的，好便宜。趁新手机拍视频都感觉更香了。这个呢，我换新当天就和我的苹果电脑一起跑转转回收了5100，体验还不错，下单就有人上门来收，价格满意现场打钱，不满意随时取消订单，全程免费，真挺靠谱。总之听我的，回收平板、笔记本、数码产品，去转转就对了。姐姐，这个平时吃的人多不？吃的人多的。谢谢。可以让我尝一个吗？可以。好，试一下看一下。好吃吗，哥？不同的味道，这是版纳的味道，香香辣辣的好上头。